各位小朋友，大家早安。然后今天老师要和你们分享的是第二单元成长的蜕变。那小朋友们，这一个字呢，我们读成蜕变。那你们知道蜕变的意思是什么吗？蜕变的意思就是说比喻性质的改变或者是转化。那在我们字面上的意思来说呢，蜕变的意思就是改变的意思。那我们来看一看它有什么近义词呢？就是它的同义词，我们可以把它变成变化、改变或者是转变。那在这一边呢，老师可以建议你们，当你们在 presentation 的时候，你们可以问一问你们的朋友，什么是成长的蜕变？那在这边呢，对老师来说，成长的蜕变呢，就是说让我们从一个小孩子的思想，然后慢慢慢慢变成比较成熟的思想，然后呢，从一个我们不会怎样去解决事情的思想，去到我们会解决事情的思想，那就是老师所理解的成长的蜕变。那我们先来看一看课文引导。在迈向成功的道路上，若遇到困难，无需害怕，只要我们坚持不屈服，总有一日也能像蝴蝶一般，因蜕变而取得成功。那在这边呢，老师要和你们分享一下什么是迈向。迈向的意思呢，就是朝着某个方向去前进。然后呢，屈服的意思呢，就是我妥协了，我已经放弃了，我已经投降了，那叫做屈服。那在这边呢，为什么我们会用蝴蝶来形容成蜕变呢？那是因为刚开始蝴蝶只是一个无起眼的小毛虫，然后呢，它慢慢慢慢进化了过后呢，它变成了一只漂亮的蝴蝶。所以同样的，如果我们今天要取到成功，当我们遇到任何的困难的时候，我们都不可以放弃，我们都必须要坚持，总有一天呢，我们会像蝴蝶这样子变成一个很漂亮的东西，那我们会变成一个非常成功的人。第一个句子，名利是白天鹅般飞飞翩翩起舞，姿态优雅极了。那这里的是呢，就好像的意思。然后翩翩起舞就是讲说他跳舞非常的轻快，就是你看了你会觉得哇好美啊，他跳的舞蹈。那姿态的意思呢，就是讲说他呈现出来的样子。那优雅就是优美和高雅结合起来的意思。让我们这边就可以看一张图片，你看白天鹅，所谓的芭蕾舞者呢，他们都会穿上这一个裙子，然后他们有一个动作叫做天鹅的动作。那这一个动作呢，会让你觉得非常的优雅。第二题，他按捺不住内心的喜悦，脸上露出了一丝笑容。在这里老师让你们注意一下哦，这个字是读按捺不住，而不是按耐不住。那这里的按捺不住呢，就是说他不能 control 他自己，所以克制的意思呢就是 control。然后喜悦呢，就是觉得非常的开心，非常的欢乐。第三，想要跨越这一道道的栏杆，就得每天努力练习。那我们来看一看什么是跨越。跨越就是超越某一些的东西。那栏杆的意思呢，就是由扶手和支柱构成的护围，就有点像我们的篱笆。那这一句我们也可以把它翻译成，如果要越过这一道道的困难，
我们就必须要每天努力练习。那这里的栏杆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换为困难，就像这个图画。如果我们要跑了跳得过这一个栏杆的话呢，我们就必须每天的练习，而不是一天练习然后一天休息，这样的话我们永远都不会成功。第四，这部电影的故事非常感人，深深的触动了我的心。那感人的意思就是让人非常的感动。那触动呢，有两个意思，一个是你接触到的东西，而另外一个意思是因某种刺激而引起的感情变化。那在这一句中呢，这里的触动我们用的是第二个意思，就是讲说他因为那个故事而让他的心情有一些的变化。第五，你千万别因为失败了一次灰心气馁畏缩不前。那灰心就是因为失败而没有勇气和信心。气馁的意思呢，就是想说你已经没有的勇气，你已经放弃了。那畏缩不前的意思就是讲说因为你害怕或者是你讨厌一些东西而你不敢去面对。震惊的意思呢，就是让人觉得非常的惊讶。那震怒的意思就是讨厌的意思。第六，奶奶大费周章解释了一番，我才弄明白了整件事情。大费周章的意思是指事情非常的复杂，你需要花很多的力气和时间去解释或者是去完成。那这里呢，我们可以把它变成奶奶需要花很多时间解释给我听，我才明白了整件事情的经过。第七，在岁月的洗礼下，皱纹慢慢地爬上妈妈的额头，清晰显现。那额头就是我们的眉毛的上面的那一个部分。那洗礼呢，有两种意思。第一种意思呢，就是基督教他们的一种仪式，就是讲说他们会经过洗礼，然后正式的成为一名基督徒。那还有一个意思呢，就是时间的流失。在这里为什么时间的流失是动词呢？那是因为它是我们看不见的动词，就是时间它会一分一秒的没有掉。清晰的意思就是清楚，显现的意思就是明显的出现，所以就是讲说经过时间的流失，皱纹在你妈妈的额头上越来越明显。第八，她虽然身体有残疾，但她不曾埋怨上天待她不公平，反而积极地面对人生。那在这边呢，残疾就是说她的身体有缺陷，这里的缺陷呢，就是说她可能是跛脚的，也有可能是因为受伤了过后他的手段呢，可能他的脚无法很好的去走动啊之类的。那这里我们读埋怨而不是埋怨。那埋怨呢，就是他很抱怨，他每天就在那边，哎呦，我的脚都断了，所以我可以不用做这个咯，因为我都不能做啊，他就会有一些不好的思想。那积极呢，就是非常的很正面的，很努力的去争取一些好的东西。所以无论我们的身体有没有残疾，我们都不应该埋怨，我们都应该要积极的面对我们的生活。然后呢，如果遇到
困难，我们要积极的面对我们的困难，而不是轻易的放弃。那接下来老师要讲的是下一课，下一课就是第十八单元的善用网络不沉迷。那这边让我们来看一看什么是善用。善用的意思是善于利用，善于利用的意思呢，就是说我们要好好的去利用网络。那沉迷的意思呢，就是你已经被一样东西深深的吸引着了，然后你出不来。那在这边呢，老师可以建议你们在 presentation 的时候和朋友分享一下，我们要如何善用网络呢？让我们来看一看课文引导。善用网络资讯能增加知识，开阔视野，但缺乏自制力的小学生，若不正确使用网络，过度沉迷于虚拟世界，将自毁前途。让我们来看一看什么是缺乏。缺乏的意思就是缺少，就是讲说我们减少的意思。那自制力呢，就是自我克制的能力，就是 self-control。 如果今天你不能自己控制你自己的话呢，那将会发生一些不好的事情。虚拟，虚拟在字典的意思就是说凭想象编造的，不一定符合现实的。那在字面上的意思就是说它是假的世界。自毁呢，就是我们自己毁灭了自己的前途。那在这一边呢，老师有列出了一些网络的好处与坏处。那首先我们来看一看网络有什么好处呢？那这边你们可以学到的一个谚语就是，不出自家门，便知天下事。那这一句的意思就是说，我在家里不必出门，可是我可以通过网络而知天下的所有事情。那第二个好处就是我可以方便购买物品，就是说我可以不用去书局，而在书局的网站购买我的书。那第三个就是我可以与远距离的亲朋戚友联络，就是说可能我的朋友他在美国读书，我可以透过网络和他联络感情。那除此之外呢，我们也可以报读一些网上的兴趣班，例如我们可以报读一些手工班啊，我们可以报读一些吉他班啊，就是我们可以去通过网络来学习怎么弹吉他。那最后呢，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可以下载我们想要的资料来做功课。那网络又有什么好处呢？由于现在的社会有很多人喜欢分享暴力及色情的视频，所以一旦小学生们如果没有了自我控制的能力，那我们就会被暴力的视频所影响，可能我就会群殴朋友，或者是我会做出一些犯法的事情，例如吸毒，例如打架。那第二个坏处呢，就是有些人会设置病毒，然后导致你电脑的资料流失。那这边呢，就是说可能我们找了一些资料，然后它会弹一些的东西出来，然后当我们不小心按下去的时候呢，其实那是 virus， 然后它就会 hack 进我们的电脑里面，然后会获取我们的一些资料。那还有一些的坏处就是散布错误的讯息，例如现在
我们有 coronavirus， 然后呢，有一些人呢，他们就会随便的传讲说，啊，你知道吗？在我们槟城啊，谁谁谁啊，中了 coronavirus 啊，然后呢，他又没有戴口罩啊，所以啊，当你跟他接触了过后啊，你可能也会中 coronavirus 啊，这样子的一些的谣言，就是不好的讯息，然后会耽误学习。因为网上有很多的游戏，所以当小朋友们不能自己控制自己的话，沉迷于网上游戏的话，你将会耽误到你的学习。除此之外呢，还有为了得到满足而可能做一些犯法的事情，那可能这里呢，就是说你的家人不要给你玩电脑，可是现在我们有很多的，哇，可是现在我们有很多的 cyber cafe， 就是那些网络的店，那可能你就会因为要去网络的店而偷你父母亲的钱，所以这些都是一些沉迷网络的坏处。开学了，校园又恢复了往日的喧闹。那恢复的意思呢，就是回到，又或者是已经复原了。往日的意思就是以前的日子。喧闹呢，就是很多的吵闹声，所以让你觉得非常的热闹。第二题，我们必须保持谦虚谨慎，不骄不躁的态度。那这里谦虚的意思就是不骄傲，无论你得到了第一名还是全级第一名都好，我们都不应该骄傲，我们都应该保持谦虚，然后向别人学习。那谨慎的意思呢，就是说小心。那我们做任何事情都必须要谨慎，要不然的话，我们会因为粗心而导致我们的分数被减低。接着，不骄不躁，不骄呢就是不骄傲，不躁就是不急躁。然后在这边呢，急躁的意思呢，就是很匆匆忙忙，所以无论我们做任何事情呢，我们都必须要小心，然后不骄傲。第三，听到偶像要来学校开演唱会了，同学们的欢呼声彼此起彼落的响起。所以偶像呢是崇拜或学习的对象，可是现在呢，我们通常会称那些明星为偶像。那在古时候呢，他们称偶像呢都是一些你崇拜的对象啊，或者是你想要向他学习的对象。欢呼呢就是一些欢乐的叫声，此起彼落就是讲说他的声音有时候很大，有时候很小，然后会不断的响起。第四，旅行不仅能松懈身心，还能扩大自己的视野。那不仅的意思呢，其实就是不止的意思，不只能够松懈身心，还能够扩大我们的视野。松懈就是放松身心呢，就是我们的身体还有我们的心情。扩大就是放大，视野呢就是我们眼睛所看到的东西。第五，雪越下越大，街道都被白茫茫的厚雪给覆盖着。
那白茫茫就是讲说形容很白，白得你看不清楚任何的东西。覆盖的意思就是遮盖或者是掩盖。那老师这边有一个图画与你们分享，所以下雪的时候呢，它的雪就会覆盖在路上，让你看不到马路。第六，《西游记》是家喻户晓的名著，它讲述了唐僧师徒历经磨难取经的神话故事。那小朋友们，你们还记得《西游记》里面有四大主角是谁吗？这里呢，我希望小朋友们在分享的时候呢，可以去找一找《西游记》的故事，然后大概与朋友分享。那今天老师呢，就会跟你们分享《西游记》的四个主要的主角。第一个就是唐僧，唐僧呢就是师父，就是唐三藏。然后呢，他有三个徒弟，第一个徒弟是孙悟空，第二个徒弟是猪八戒，那第三个徒弟就是沙悟净。那他们四个人呢，就是经历了很多的困难，然后取得圣经。那我们来看一看什么是家喻户晓。家喻户晓就是说每一个人都知道的事情，每一家每一户都知道的事情。那名著呢，就是说很出名的作品。历尽磨难的意思就是他经历了许多的磨练和困难。那神话故事呢，就是一些有关神仙啊、古代英雄的故事，例如我们所说的《西游记》，还有《嫦娥奔月》，还有《后羿射太阳》之类的故事，那一些都属于神话故事。第七，恰当的赞美对方，心的距离才不会越来越远，像是隔了一道桥似的。那恰当的意思就是适当，赞美的意思就是称赞。所以这边我们可以解释成，适当的称赞呢，可以让我们的心越来的越靠近，关系变得越来越好，不会产生距离。为什么呢？因为大多数的人都比较喜欢听别人称赞你，那你是不是也一样希望别人称赞你呀？所以当你希望别人称赞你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先学习怎么去称赞别人，这样我们的关系就会变得越来越好。第八，网络上充斥着许多骇人听闻的假消息，使到人心惶惶。那充斥的意思就是充满。骇人听闻就是让人听了觉得非常的可怕。人心惶惶就是让你的内心觉得非常的不安。所以沉迷网络呢，如果你们看到了许多的假消息，你们就会觉得非常的不安。第九，战争摧毁了人们的家园，也牺牲了无数百姓的性命。那摧毁的意思就是破坏、毁灭。牺牲我们有两个意思，一个是放弃和舍弃，另外一个呢，就是古代的时候呢，他们所祭拜的物品。那我们这边呢，就可以与你的朋友分享一下战争带来了什么影响呢？第一个，国家经济衰退。如果一个国家面临战争，然后呢，他的百姓都不能出门去购买物品，这么呢，他的经济就会开始
慢慢的越来越衰退。第二，家园被破坏。一旦战争呢，就会牺牲掉很多人的家园，然后很多的物质呢，都会因为战火而被毁灭。第三，资源影响。为什么会资源影响呢？一旦战争，可能很多的土地、很多的树木都会因为炮弹啊，还有那些的战火啊所烧毁，所以就会影响到我们的天然资源。第四，人民无辜受牵连，就是说两个国家的战争最终受到伤害的是我们普通人民、普通百姓。可能一些人他们会在战争的时候失去他们的家人，然后一些士兵呢，他们也会在战争的时候失去生命，而无法在战争后与他们的家人团聚。所以小朋友们，你们要记得，战争是一件非常恐怖的事情，而它带给我们的影响不只是经济、家园、人民，还有资源的影响。那小朋友们，你们可以再上网找一找一些战争的影响，过后与朋友分享。那今天老师的分析就到这边为止，谢谢，我们下次再见。